去，这竟然是一块风水宝地，我这大鲫鱼钓的也太爽了吧。天哪，我竟然抓到了一只直立猴。寻龙千万看缠山，一重缠是一重关，关门若有千重锁，定有王侯居此间。天刚蒙蒙亮，出门钓鱼的时候发现此处不一般，此处水潭位于山坳的中间，四处活水充足，鱼儿用着朝霞绽放金鳞。快快快，赶紧走，此地不宜久留，这里本来就是没有路的，为了钓鱼特意上来看了一下，这一看不要紧，直接给我吓蒙圈了。哎呦我的天哪，得亏我穿着登山鞋，不然太危险了，估计得下去陪葬了。这里怎么说呢，以后还是少来的好。没办法，又开车换了个新的钓位。这说来也奇怪，换了新的地方一到就有重大的发现。兄弟们瞅瞅这个小洞里的是什么东西啊，哈哈，真是太溜了，竟然大白天发现了这个。我可跟大伙说，这可不是我事先埋进去的，你们看这周围的泥土没有翻动的痕迹。来来来，闲话少说，先给这家伙扒拉出来。那话怎么说来着，没有抓过知了猴的夏天不是一个完整的夏天。在我们这里这东西叫戒柳锥，不知道各位老铁那里你们都叫啥。呦喂，小样的竟然还敢叨我，给我出来吧你。记得小时候比我大的哥哥们一到夏天晚上就带着我出去抓这东西，两三个钟头就能抓几十只，回家洗干净用油这么一炸，嘿呦喂，别提多香了。当初他们说小孩子不好多吃，说吃多了尿床，现在想起来丫的就是为了不让我吃呗。无意间抓到了这个家伙，感觉时光一下就回到了小时候。喂喂，中鱼了中鱼了，好嘛，我这刚抓了知了猴，这边居然上鱼了，好家伙，居然还是一条大白鲫呀。呵，另一个也中了，可惜又被跑了。天灵灵地灵灵，这一条千万别脱钩呀。来喽来喽来喽，哈哈，小家伙乖乖束手就擒吧。哎呀呀，好嘛，这家伙还挺不老实，我的天哪，我这里不舍得使劲捏他，这货倒好，竟然逼着我下狠手。走走走，快点进鱼货里去呀，你看看摔了吧，得亏掉在了草丛里，这要是掉到水里我还不得被同行的小伙伴给扔到水里去呀。要命的家伙，给我进去吧你，今天注定是收获满满的一天。